调养有道，活力有方，欢迎大家来到养生食方，我是你们的朋友阿莹。山药是家中常备的食材，因其营养丰富，自古以来就被视为物美价廉的补虚佳品，既可做主粮，又可做蔬菜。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方山药汤，滋肾益精，健脾益胃，长期食用，滋阴补阳。首先将山药去皮清洗，山药清洗干净要削去外皮的时候，建议戴手套或在手上套个保鲜带，杜绝手部皮肤与粘液直接接触，避免手部刺痒。但是大家不要小看这些粘液，它是一种含有多糖和蛋白质的混合物，主要的成分是黏蛋白，对于人体有很好的保健作用。本草纲目中概括山药5大功用：益肾气，健脾胃，止泻痢，化痰涎，润皮。山药煮粥或者用冰糖煨熟后服用，对身体差、肠炎、肾亏等慢性病均有疗效。现代医学研究发现，山药具有以下营养价值：一、健脾益胃，助消化。山药含有淀粉酶、多酚氧化酶等物质，有利于脾胃消化吸收功能，是一味平补脾胃的药食两用之品，不论脾阳亏或胃阴虚皆可食用。临床上常用治脾胃虚弱、食少体倦、泄泻等病症。二、滋肾益精。山药含有多种营养素，有强健机体、滋肾益精的作用。大凡肾亏遗精、妇女白带多、小便频数等症皆可服之。三、益肺止咳。山药含有皂苷、粘液质，有润滑、滋润的作用，故可以肺气、养肺阴，治疗肺虚痰嗽久害之症。四、降低血糖。山药含有粘液蛋白，有降低血糖的作用，可用于治疗糖尿病，是糖尿病人的食疗佳品。五、延年益寿。山药含有大量的粘液蛋白、维生素及微量元素，能有效阻止血脂在血管壁的沉淀，预防心血疾病，取得益智安神、延年益寿的功效。六、抗肝昏迷。近年研究发现，山药具有镇静作用，可来抗肝昏迷。据美国健康杂志报道，山药这种特殊的粘性成分，对中老年男性易患的前列腺增生或前列腺增生，容易导致排尿不畅，能起到预防和治疗作用。而且山药中的粘性成分是由黏蛋白这种糖分和蛋白质的复合体构成的，黏蛋白具有激活雄性激素的作用，因此山药是患有前列腺增生男士的美食佳选。山药处理好了，下一步准备生姜，加入少量食盐，清洗干净。按中医理论，生姜是助阳之品，自古以来中医素有男子不可百日无姜之语。宋代诗人苏轼在《东坡杂记》中记述杭州钱塘净慈寺80多岁的老和尚，面色铜像，自言服生姜40年，故不老云。传说白娘子到仙草就洗仙，此仙草就是生姜芽。生姜还有个别名叫还魂草，而姜汤也叫还魂汤。现代医学研究发现，姜含有挥发性姜油酮和姜油酚，具有活血、驱寒、除湿、发汗等功能。此外还有健胃止呕、辟腥臭、消水肿之功效，故医家和民谚称加倍小姜，小病不慌，还有冬吃萝卜夏吃姜，不劳医生开药方的说法。姜的营养成分和葱蒜相似，同样含有蛋白质、糖类、维生素等物质，并含有植物抗菌素，其杀菌作用不亚于葱和蒜。生姜还含有较多的挥发油，可以抑制人体对胆固醇的吸收，防止肝脏和血清胆固醇的蓄积。用生姜、红糖熬制的姜汤可活血驱寒，防治感冒，自古就是风寒感冒的食疗良药。外出旅游，出发前口嚼生姜服下，或贴一片在肚脐上，也可以放在鼻旁嗅闻，有防晕车晕船之效。故民间有出门带块姜，时时保健康的说法。平常饮食中大家一定要注意，不要吃腐烂的生姜。腐烂的生姜中含有毒物质黄樟素，其对肝脏有剧毒，可使肝细胞变性坏死，诱发肝癌、食道癌等，所以一旦发现生姜腐烂，就一定不能食用。另外注意切姜片的时候不要去皮，有些人吃姜喜欢削皮，这样做不能发挥姜的整体功效。鲜姜洗净后即可切丝或者分片。最后我们加入家中常用的营养滋补佳品枸杞。
枸杞在民间常用其煮粥、熬膏、泡酒或同其他药物、食物一起食用。枸杞自古就是滋补养人的上品，有延衰抗老的功效，所以又名雀老子。枸杞中的维生素 C 含量比橙子高，贝塔胡萝卜素含量比胡萝卜高，铁含量比牛排还高。枸杞也是一味常用的补肝益肾中药，其色鲜红，其味香甜。现代医学研究证实其对造血功能有促进作用，还能抗衰老、抗突变、抗肿瘤、抗脂肪肝及降血糖等作用。中医常常用它来治疗肝肾阴亏、腰膝酸软、头晕、健忘、目眩、目昏多泪、消渴、遗精等病症。枸杞在增强性功能方面的具有独特的作用，民间流传甚广的均行千里莫食枸杞的名言，就是讲枸杞具有很强的激发性功能的作用，对离家远行的青年男女不宜。但是对于在家的男女和那些性功能减弱的人来说，多食枸杞或其制品又是非常必要的。对于肾虚的人，枸杞子无疑是最受欢迎的美味与妙药，更是一种不可多得的保健营养品。作为滋补强壮剂，治疗肾虚各症及肝肾疾病疗效甚佳，能显著提高人体中血浆睾酮素含量，达到强身之功效。大诗人陆游到老年，因两目昏花，视物模糊，常吃枸杞治疗，因此而作血迹茅堂中青青，晨摘枸杞一杯羹的诗句。对于女性而言，常吃枸杞还可以起到美白养颜的功效。现在很多关于枸杞毒性的动物实验证明，枸杞是非常安全的食物，里面不含任何毒素，可以长期食用。枸杞虽然具有很好的滋补和治疗作用，但也不是所有的人都适合服用的。由于它温热身体的效果相当强，正在感冒发烧、身体有炎症、腹泻的人最好不要吃。食材准备完毕，咱们准备砂锅，加入清水，将山药和生姜片放入锅中，用小火煮20分钟。20分钟后打开锅盖，山药已经变得软糯，此时加入枸杞，小火慢炖。10分钟后加入少量的食盐，2分钟后即可出锅，一碗软糯香甜的山药汤就做好了。如果您喜欢阿颖的视频，别忘了点赞、收藏并开启小铃铛，以后就不会错过阿颖的下一期视频了。谢谢大家，我们下期再见。